在电影《歌喉赞》演出潘爱美爆红的澳洲女星瑞贝尔威尔森今天传出好消息，她在 IG 晒出照片，开心宣布与交往不到一年的女友求婚成功。照片中两人十指紧扣接吻，女友左手无名指上戴着超大颗钻戒，瑞贝尔威尔森也甜蜜写下 We said yes， 透露求婚地点选在迪士尼乐园，两人穿着相同的粉红条纹上衣，现场也有许多花束及满满的粉色花瓣布置，看起来十分浪漫。瑞贝尔威尔森2021年分手小11岁男友后公开出柜，并在2022年4月开始与女友交往，当时他也在 IG 写下，我以为自己一直在寻找迪士尼王子，但或许到头来我真正需要的是一位迪士尼公主。如今两人恋情修成正果，众多亲友也纷纷涌入留言，恭喜，为你们开心，选在迪士尼真的是最魔幻的求婚方式了。